今天由一位清藏大佬给咱们投稿了一张信徒金华东梦的普通车跑法，并说明了几处要注意的细节，暖暖的，很贴心。最近飞车呢也是更新的，小伙伴也都知道出了一个赛车觉醒啊，也就意味着老 A 车的性能又能提升一丢丢啊。以这辆魔王为例，所有最高速度跟动力都提升了，还有卑微的魔王集气单位也提升了一丢丢档次，但这还是不影响它的集气单位的地位啊。好的，我们倒回来看一下这一辆魔王的普通车跑法到底是怎么样呢。可能现在大家看到最多的应该是机甲车和冰魄的一个跑法，然后那些跑法呢都是比较的流氓啊，还有那个天行者是吧。但是普通车呢我们是比较少看到的，也包括我在内，要是让我用一辆普通车来跑，我也不知道从何下手啊。所以这一个投稿就非常的良心，你们还不往你屏幕上面戳两下。他提到的细节在这边释放了 ECU， 第二个小分留到这里再延续一下，然后在下一个弯道才有速度能够挤满氮气。这个细节是在第一圈的时候比较缺氮气，那么第二个细节呢就是在这里弹射过后直接绕过来，飞起来的时候立马点一下方向键，这样空中就会有一个小喷，这样就可以在空中 CW 再叠加落地的一个 W 喷，形成 CWW， 然后其他地方就没有什么该讲的细节了，就是弹射能越稳越好，剩下就得靠这个逆天鹰的特性处不触发，这边不触发的话就会特别的伤啊。还有这个魔王觉醒之后呢，小喷时长加了一个0.02秒，有些地方延续起来就相对的舒服一些了。它最终的一个记录是跑到了1分43秒，而我右上角这个记录是用机甲车跑的，才1分42啊，它这也太极限了吧。